想咋的？你想咋的？赵磊磊，我问你，咱俩领证了，结婚了，合法了，你让一个青春男大天天在家里面为你独守空房，你成何体统？我天天上班打完卡，我下班还得打你，我够累了，你让我清静清静行不行？不行。你想咋的？除非你要不亲你一口。我不用你搁这跟我俩玩高冷啊，赵磊磊，你也不用跟我冷暴力。我今天我就告诉你了，你天天不回家，这个婚怎么了？这个婚你就别想着离了。威胁我？我威胁你怎么了？威胁你？今天我就让你知道知道，怎么能离？这个喜不喜欢？在家摆着。不喜欢，不喜欢。你看这车，喜不喜欢车？我亲手拼的。我不爱车，不爱车。那你要啥？你涨工资行不行？不行，我对钱没有兴趣。那你对啥感兴趣啊？哎呀，腿有点酸了。腿酸了？啊。哎，是不是有点报复我呢？劲儿有点大了。大了啊，轻点。哎，行，嗯。哎，露露脸是不是不想离婚了？没有。是吗？